马来西亚吉打慈济之功从八月开始就展开每天五毛钱也可以救人的运动，希望能募得大家的善心，早日突破全马来西亚百万慈济会员，让大爱铺满这一块土地。今天是这项户外募心活动的最后一天，慈济之功不喊辛苦，拿着竹筒、海报及劝募表格，向各族民众宣导百万会员的概念。这一位来自孟加拉的法力，虽然每个月赚的薪资不多，但他愿意为苦难的人贡献小小的善款，帮助有需要的人。慈济之功走入人群，广邀人间菩萨为净化人心而努力。助人为乐，知足常乐，自得其乐。做人真是要以助人为快乐之本，何乐而不为呢？劝募过程中难免会遇到民众的拒绝，但志工们不放弃。我们的志工虽然也会面对一些问题，不过当他们跨出第一步的时候就有勇气了。只要我们愿意跨出去，各族人民都会响应的。吉打分会已从原本的30,000会员呢增加了一倍。社会多一份爱就增加一份祥和，慈济志工一起启动善的力量，化解世间灾难。大爱新闻魏佳妍、王君毅，马来西亚吉打采访报道。